不好意思啊，我的手下在旺角闹事，弄得我一身都是血，回家换衣服所以迟到了，不好意思啊。太客气了，这位是啊，公司的花哥，飞龙哥。你就是飞龙哥？是，就是上个月跟阿豹有过节的那个，大家坐下来说清楚就行了。喂，飞龙就这么对我了？这不是上球吗？现在的飞龙去人打领带打架，他才不干呢。龙哥，嗨！住手！什么事？你这个闷骚贱，没钱敢下注，扔包烟就当五千，输了他又不承认，把我当什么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替他给。有没钱？有。那这里有10000块，不好意思，机缘，机缘。飞龙哥，花哥是故意闹事。老大，刚才不好意思啊。一句不好意思就算了，打我倒没事了。小金，好，那我先喝。不好意思，刚刚隔了单，酒量不好，随意吧。这样，那伯母喝。你说什么？不用不用，让我来喝。啊，好棒好棒，大嫂就是大嫂。来来来来，我认罚我认罚啊！喝多了，啊，继续喝，继续啊，走。不好意思各位，不好意思老大，谢谢谢谢啊，谢谢。照顾不周。这鸡鱼啊还没上呢，就上甜品寿包了，没钱摆什么寿酒。哎，哎呀，不好意思，飞龙哥，哎，这喝酒真是误事。我又说错话了，哎，没关系。他是不是跟阿宝有过节？是误会。阿宝怎么说？我不知道。我跟阿宝是同一个妈生的。他说一，我不会说二。你说完了没有？想帮外人是吧？